这是我最爱吃的红豆南瓜馒头，相信你也会喜欢，试试吗？南瓜蒸熟，趁热加糖，搅匀压成泥，加5克酵母，搅匀，500克面粉分多次加入搅匀，再揉成光滑面团，盖保鲜膜，放温水中醒发，把泡好的三两红豆加20克糖煮熟，面醒发至大量蜂窝状，揉面分成多个小剂子，做成鸟窝，放入红豆，封口并擀成牛舌状，再像这样卷起来，上锅二次醒发20分钟，这是醒发变大的状态，最后大火蒸15分钟，关火焖5分钟，太好吃了。